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重庆的沙之床奥特莱逛街。你可能不知道，这家奥特莱可不只是一个商场，它背后其实还是有一个特别的身份，它是新加坡上市 REIT 的一部分，也就是说，它是一项可投资的资产哈。沙之床 REIT 呢是亚洲第一家专注奥特莱斯的房地产投资信托基金，在新加坡交易所，也就是 SGX 挂牌。像我们现在在逛的这家重庆2家奥特莱，它就属于沙之床 REIT 的资产之一。从这里开始，我们沙之床的奥莱开始逐步的一个起航。到了12年，杭州我们就开了第2家店，就是沙之床杭州下沙的一个奥莱。接下来就是今天早上大家去到的14年，就是璧山的奥莱，这是我们第3家店。然后陆陆续续在15年、16年，我们就吸引了很多投资方的投资人陆续的给我们注资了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在这边不仅仅只是逛物，它还是一个生活方式的体验，像儿童乐园啊、亲子广场，还有美食广场等等。那逛一天几乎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这也正是沙之床提出的超级奥莱的概念哈，让我们来到奥特莱斯不仅仅只是买，而是可以全家人一起放松互动的地方。房地产投资信托基金呢，是把这些奥特莱的租金收入分给投资者，它的租金模式其实是跟商户销售挂钩的，也就是说，商场卖得好呢，那么投资人的收益也就越高。像这种与营业额挂钩的租赁，在经济波动时反而更抗压。而且沙之床 REIT 在新加坡的年化收益率接近9%，在 REIT 市场当中算是非常具有吸引力的。还有最重要的一项不得不提，我们都知道新加坡的 REIT 的 gearing ratio， 也就是借贷率不能高于50%，而沙之床的 REIT 的借贷率一直都在25%左右，所以是一项非常安全的可投资资产。所以你看哈，我们在这边逛街，实际上也是在跟一项资产在互动，这也就是 REIT 的魅力，可以把看得见、摸得着的商业地产变成一项可以分享收益的投资机会。下一次你来奥特莱逛街的时候，不妨也来想一想，在这边不仅仅只是消费，也有可能是你未来可投资的现金流来源。